么亲我？都什么年代还在吃无糖乳清？哎呦，睁大你的眼睛看看现在是什么年代。非常荣幸参加这一次中国人民海军75周年开放活动，有幸参观了贵阳舰、石家庄舰、可可西里舰、洪泽湖舰，实在是太壮观了。正是因为我们祖国如此强大，我们才能安心地弘扬和传承中国文化。在此希望大家一起为我们祖国的繁荣昌盛来点赞。